会倒塌，一旦发生坍塌，北极夜晚的超低温会将它们活活冻死。用刀子削平血块之间的缝隙，可以做到严丝合缝。由于天色渐暗，气温随之骤降，老布甚至已经等不及封顶，急忙招呼妻子用鹿皮简单应付一下。这块硕大的帐篷是用10几张鹿皮拼接而成，将鹿皮捆绑结实后，为了防止暴风将屋顶掀翻，又用雪块将固定的皮绳压实。为了更加保暖，又在上面铺了一张北极熊皮，用雪块重压，一个简易的避难所便建造完毕。老布对这温馨的小屋很是满意，今天老两口又可以美美的交心了。次日，老布拖着瘫软的身体爬出了温柔乡，为了填饱肚子，他不得不出去寻找食物，用骨头划开积雪，取出厚重的雪块，又用勺子进行挖掘。在没有其他食物的情况下，三文鱼是他们唯一的保障。老布用骨头做的锥子开始了工作，